大家好，这里是张杰财经观察。近日啊，网信办发布了那个互联网用户信息账号管理规定。我们看现在的网络啊，已经这么发达了，相关的这个规定啊，现在才出来。第一呢，我们应该这么讲，这个规定呢，我们很欢迎它出来。第二呢，我们要说这个规定呢，出来的真是很晚。而且呢，没有这个规定的时候呢，其实这个事儿啊，网信办也是这么做的，对吧？所以这个事儿，同时我又在讲了法不授权不可为这件事儿啊，你看你怎么看了，对吧？你这个法不授权不可为是实际上在这个网络里头呢很难做到的，因为这里头网络的发展远可超过你立法，你立法呢是非常的滞后的。所以好多时候呢，大法党拿着这个西方的这个说法呀，到处给你去那个灌迷汤儿，是有问题的，对吧？所以对于这个法呢，应当这么讲，还是非常需要的。这个法呢，其实让它明确了，对于你这些用户呢，什么信息该公开，什么信息不公开，同时也明确了，网信办的权利。当然了，从另外一个角度，它也明确了什么呢？平台呢，作为这个主体，它有这些管理的责任，把这个平台的责任呢也给明确了。但是呢，在这里头啊，咱们一直在说啊，对于这些账号来讲呢，账号博弈的里头的最弱势的群体，其实呢，在这立法里头就没有体现。最弱势的群体是什么呀？那就是我们广大用户嘛，对吧？我们广大用户这些你自己的账号有什么样的权利吗？你这个权利呢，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？你的权利呢，该怎么样的保护？包括呢，对方那个平台呢，对你采取了什么样的措施？你有没有救济手段？有没有信息公开，对吧？人家也可以不给你公开，不讲理由，不讲什么的。像你像这个互联网呢，前面不也看了吗？特朗普被人家封了，也是说封了就封了，而且封的时候特朗普还是现任美国总统呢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法律的博弈首先是什么？你这博弈的主体里头，谁是弱势群体？你当然可能有些大 V 有些影响力，但是你从整个网络用户来讲，他的这个群体呢，在这里头最弱，最弱呢，当然也就没有他的利益保障，也就没有什么。但是现在对于每个人来讲，这些虚拟资产啊，它越来越重要，而且这虚拟资产的重要的过程中呢，它还有很深的其他的问题。你像刚刚不久啊，有个朋友来找我，他就说了他的一篇文章可能触动了某些人的利益，然后大家给他网暴，然后呢，那个人家在平台做了做工作，平台就把他这个号给封了。但是他号封了，你说号封了有道理吧？但是号封了以后还一点。他实际上是什么呢？他说：“我在这平台，我就这一篇文章有问题。我在平台发了400多篇文章，你400多篇文章，你都封了，你可以说也是你的权利。现在在讲，他还有一点，他现在比较挠头的是什么呢？他现在啊，把他那个账号封了以后，那个他那些账号的文章呢，还被平台认定为原创了。”然后变成呢，其他人引用他文章，或者他自己在引用自己的文章的时候，去一查询干什么呢？他那个原创弄不了了，变成抄袭了，这事又变得比较搞笑了嘛，对吧？因为的话呢，有些账号都是他个人的账号，但是呢，那个实体上是一个人，虚拟上可能不是一个，对吧？所以你写的什么东西呢？你以后其他的，包括其他的那个网络平台发表，人家还互相连着，最后一查呢，都说你这事儿抄袭的，对吧？你这个事儿呢，还有些关联，而且这个事儿毕竟来讲，
你这些文章的话呢，你既然把人家的账号封了，人家的创作在你的平台里头，在你的数据库里头，还有一句话，你凭什么保留人家的？对吧？所以这里头的故事的话呢，那个挺深的，这里头的法律和利益的博弈的挺深的。但是这事儿呢，要真处理的话，可能还没有法。就这个平台的权利啊，这一次呢，那个给保护了一下，因为这一次人家说了嘛，你限制了好多平台的这个股价太低了。平台呢现在也裁了很多人，也影响经济，反正你虚拟的这些账户的权利少一点嘛，起码的话不是那么样的明显，所以你得给平台多赚钱的机会，所以你这个赚钱的机会不就来了吗？对吧？你这个机会的话呢，这么来了以后的话，你想想这个大家过得多好啊，多 happy 啊，对吧？把这几个事儿想一下，就知道啊，其实现在国家的在网络上的管理啊，其实还是有好多好多工作要做的，必须把这些工作呢做好，就为你制定一个规则吧。事实上，这个规则里头的，其实弱势群体怎么保护，怎么让弱势群体能有点声音，还是挺重要的。谢谢大家，今天这话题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再见。